赶紧往那去弄，你赶紧把你家狗那去弄。叔叔，燃气管道在那边呢，你总往屋里找什么呀？他是坏人，我怎么这么大意，没经过证实就给别人开门，只能用抛砖引玉之计了。先发制人，叔叔，你到底还修不修燃气管道啊？你不修，我给我妈送钱去了。送钱？对啊，我妈情况还差5万块钱，我妈让我给她送过去呢。小张，你自己送钱去，拿那么多钱太危险了。叔叔陪你一块去吧。那你不修燃气管道了？这样吧，叔叔，你先修燃气管道，我进屋拿钱。毕竟我家放钱的地方也不方便让别人知道吧。能不伤人就拿到钱，那当然好啊。那行吧，那你快点啊。哦。叔叔不要偷看啊！行，我知道了，我不看了。不要偷看啊，叔叔！啊，我知道了啊。出来，你帮忙看看！你看我要老师死了！啊，臭丫头！人为不乱，智慧生变，小朋友们要好好学习哦。你是不是刘铁妞？你爸爸是刘二。对呀。你妈出车祸了，赶紧给我走。我不跟你走，我不认识你。哎，铁妞，你怎么还没去啊？哎，你是村东头的刘叔叔。对，你认识我就好了，赶紧走吧，要不然见不着你妈最后一面了。快走！啊，我妈妈真出车祸了，那我爸爸呢？我爸爸跟我妈妈一起开车去的呀。你爸爸也很严重，快走吧。我爸爸出差了，他说怎么和妈妈在一起？叔叔把我小弟带上吧，让我小弟再见妈妈最后一面。他自己在医院里玩呢。行啊，那把你小弟也带上。那我会去接他。快出来，门口有坏人！放着你不说他家没人吗？对，我亲眼看见他出去了呀。这怎么回事？上当了，回去！还回去干嘛呀？整这么大动静，快跑吧！学有所用，用知识武装自己。小朋友们要好好学习哟。人的坚定也是种超能力。妈妈出去买菜啊，你在家待着，别忘了把门反锁啊。别跑！叔叔，求求你不要伤害我。铁妞，你放心，我不会伤害你，只要你乖乖配合我。昨天我看见你爸在小区给你妈5万块钱，那钱放哪了？我认识他，就算把钱给他，他也不会放过我，我得演场戏。你哭什么？叔叔，求求你不要拿那个钱，那个钱是给我救命的钱。你不会得新冠了吧？你怎么老咳嗽呀？我没得新冠，我前2天检查出来有肺结核。这个病好像也传染吧？那我不知道，叔叔，求求你不要拿那个钱，我不想死。站住！这个钱我可以不拿，但你能不能当我没来过？谢谢叔叔，是你救了我，我一定不会告诉爸爸妈妈的。好。妈妈，我告讲，他那边的刘叔叔是个小偷。好，学有所用，用知识武装自己。小朋友们要好好学习哟。人的坚定也是种超能力。妈妈，我不想再上学了，同学总欺负我。水快点，走，咱们打回去。哎，等一下，铁妞，你过来，过来，坐这儿。你还手了吗？他们5个人，我不敢还手。你为什么上学？学习知识，长大做一个对社会有用的人。记住爸爸这句话，运用好知识，绝对可以改变命运。如果你生病了，需要哪方面的知识？医学。那如果房子塌了，需要哪方面的知识？建筑学。那如果你被人欺负了，需要哪方面的知识？武学。爸爸给你举个例子吧，有2个人因为1万块钱的归属权问题一直在争执，但争执来争执去也没有结果，这个时候需要什么人出面来解决？警察。
但是其中有一个人因为情节过于严重，把一个人给打伤了。这个时候需要什么来解决？法律。对，这个时候就需要借助法律的力量，让那个人受到应有的惩罚。凡是法律能解决的问题，用武力去解决，肯定解决不了根本问题。被人欺负不可怕，可怕的是不知道怎么反抗。我懂了，爸爸。用法律解决，最重要的是什么？证据。对，书桌上有法律的书。好，我这就去学。等下回看，记住，伤害你的人，你必须要同情他，要用你的知识给他上一堂印象深刻的课。明天我希望看到你的笑脸。好。爸爸，我做到了。好，来跟爸爸说说你是怎么做到的。果然不出所料，他们今天又来欺负我了。但我让妈妈录下来，报了警。未满16周岁不会追究刑事责任，但要追究治安责任。他们一听我们这么懂法，都吓坏了。如果追究下去，他们的孩子会留下违法劣迹。如果有劣迹，他们以后做什么都会有阻碍。做得非常好。那后来呢？后来他们的家长说要和解，我妈妈让他们签了保证书，说要是再有下一次，一定会让他们终生后悔。这回你明白知识的重要性了吧？要想比别人更优秀，那首先你就要具备比别人更多的知识。爸爸，我爱上学习了。好，去学习吧。学有所用，用知识武装自己。小朋友们要好好学习哟。真的坚定，也是种超能力。叔叔，你别着急，我把钱都给你。好，快给我找钱！啊，放根了，怪不得我找不着。还有没有？哎，还有没有？没有了，这是我吃到的所有的钱。这个应该不值钱，但是就当二手手机卖吧。给我，叔叔，我知道你遇到困难了，希望这些钱能帮到你。叔叔，你快走吧，我爸爸妈妈马上就要来了，我不会告诉他们的，并且我也不知道你长啥样。谁？妈妈，刚才家里来小偷了，我把钱都给他了。钱能做的对，钱财哪有生命重要啊？妈妈，快报警吧，又有贼人抓住他。你认识他？我不认识他，但是我把手机给他了。这个手机不就和你的手机连接定位了吗？啊，对，钱能真棒！妈妈这就报警。学有所用，用知识武装自己。小朋友们要好好学习哟。